不能想什么，只能够想说我现在练的什么东西，也就是说，像我们老师所说的，你在练拳的时候就必须专心一致，而可以说你当你练拳进去的时候，你就是会有自然而然的，你就会专心在你所练的东西了。因为我本身是中国人呐、啊，在我所感觉就是这只是一个中国人本身所拥有的东西啊。 并不是说以外国人来看中国东西会有感觉，它是什么什么内容，但是在我的时候感觉是说，这种功夫刚好是碰到了我喜欢上，我喜欢上就像我喜欢，有些人喜欢下棋，有些人喜欢插花，有些人喜欢弹琴，有些人喜欢唱歌，啊，那在我的本身的一个感觉，自然而然的，因为我本身中国人，没有特别是因为它的一种每个国家的民族。 它有它一种特别的一种习性，但这个从中国功夫是由中国人在发展出来的一种它的特质，很自然而然的我们就吸收住了，并没有在吸收这个中国功夫会有什么特别的一种那个，要从心里面的一种我们讲说本质啊，要做一个改变，因为本身就是适合这种那个功夫里面的我们讲到的拳术啊的一些内容，这些东西哦，这些武术哦，本身就像。 周先生讲的，他本来是一种搏斗嘛，搏斗以后就变成从武术，术是方法，怎样去杀人的方法，后来慢慢的进到一种艺术，变成武艺，从武艺再一直发展我们增加了一些佛教的或道家的哲学。三、四、六、七、八、九、十。
交替嘞，也是啊，没有交替就一天，哎，就是了。交老板还有三次，找到了，啊，就是，我讲，就是，就是，全要入大了，全打了，哎，就是了。老板还有，啊，就是，就是，这个，这个都，啊，你说，一个就交替，一翻就，一翻完全，哎，一翻，他一看打了，哎。 交多少钱？路在大街上，交几年？交几？哎，晚上还。啊，再讲一点就是，这就是，啊，要注意了，好吧？好。啊，有，哎，要注意啊，哎，对，啊，好，谢谢，谢谢，好。 哎，好了。